很多人都想要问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一个14岁的国中生变成了贩毒的要头？而根据教育部统计，最近3年以来，吸毒学生的人数整整多了将近1倍。虽然部长吴清基特别强调，希望透过教育和辅导的力量，让孩子们不要吸毒，但是有学者指出，大部分的老师并没有分辨跟清查吸毒学生的能力，现在的预防机制显然是不够完整。未满18岁的少年因为贩毒被逮，还有这群大学生在 KTV 开轰趴使用毒品，震惊各界。过去使用毒品的学生多半是夜校高职生与大专生，但这回高雄的个案却把贩毒吸毒的年纪下修到国中小。在管控当中呢，但是有违法的在增长，我们觉得是一个严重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会跟警方跟检调单位来密切配合。根据教育部统计，97年滥用药物的学生有815人次，去年已经增加到1559人次，数字大幅上升。教育部解释，这和针对特定学生验尿以及学校落实通报有关。可是研究毒品犯罪的学者认为，老师辨识与清查滥用药物学生的能力不够，预防机制很难做好。用药的囡仔跟无用药的囡仔吼，伊迄个因家有啥物，因家甲伊的关系有啥无同？他在学校里边有什么不一样？他在社区有什么不一样？他自己本身的心理特性、生理特性有没有不一样？有没有他的性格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林瑞清也指出，目前校园反毒教材太过零散，只会以吓唬的方式要学生别吸毒，成效很差。政府更应该做的是提出科学证据证明吸毒的害处，说服孩子远离毒品。谢晓伟、沈志明台北报道。